家好，我是小叮当，我的直播 ID 是435046啊，喜欢的朋友可以点赞评论转发一下。今天给大家录一首叫做十刀斩的一首麦啊，我这个衣服是不是比较配我这个头型？十刀斩，气过百万，兄弟一酒身旁板，把这天下打到散的，留我辉煌世人看。出战我便无情，傲视山界逆天行，只为对起我的名，把这天下全踏平。拿刀我在紧握，王者出征蛟龙我，在紧握把皇城破，定要夺下昌龙座。出风我斩当辉，嗜血屠魔石骨堆，再挥我向前推，杀神杀魔杀天飞。一刀我斩冰烛，杀遍天下谁不服，再不服我全斩除，让这世人为我奴。两刀我斩天骄，杀你弥漫冲云霄，寒刀挥斩半雪飘，灭世圣火在燃烧。 Come on。 三刀我斩奸臣，杀尽天下厉鬼魂，杀尽全天下小人，才能弥补我伤痕。四刀我斩将军，夺下耀眼的功勋，用我一生在此拼，喊出最强的声音。五刀我斩元帅，这一生我从未败，抛下情我断了爱，只因不想留下债。六刀我斩人皇，霸气浴血名气扬，凡尘琐事一人扛，杀尽天下又何妨。七刀我斩厉鬼，看清世人的虚伪，杀天杀地不曾悔，再是挥刀杀向北。八刀我斩天神，斩尽你们的灵魂，笑看天下千万分，从此不会再沉沦。九刀我斩苍天，断尘谁死死一边，杀入天地彩云间，今日我本化为仙。最后一刀已挥出，绕着天下为我哭，不再只是一介朝服，十刀把这天下诛。望着眼前这一切，刀刀斩除天地，斩断苍天破三界，挥手再把天地灭。十刀挥出放手搏，一生为把江山夺，万千神鬼奈我何，不成神我变成王。感谢大家能听到这里，然后我的直播 ID 是435046，一定要点关注哦，拜拜。